为什么哈士奇当不了警犬？它差在了哪里？一、胆子小。虽然二哈外表跟狼相似，但在胆量方面却与狼相去甚远。二、破坏力大。哈士奇精力充沛，素来以拆家二字闻名于世。它强大的咬合力和破坏力，分分钟连派出所都要被毁掉。三、容易临阵倒戈。二哈可不是白叫的，它几乎是个自来熟，对任何人都很热情，分不清对面是敌是友，很容易与敌人统一战线。四、性情不稳定。工作犬对性格稳定性要求较高，尤其是警犬，要在错综复杂的环境下排除干扰，专注完成任务。五、服从性差。为了避免工作中出错，警犬必须严格执行口令。虽然哈士奇智商在线，但听不听指挥还要取决于心情。